第165章，心照不宣。李长宇跟他爹说道：“爹，我这几个月也挣了点钱，可是租个小铺面勉强够付一年的租金，这家伙就不够了。况且我觉得这酸辣粉丝要是卖得好的话，就要多开一两家分店，所以我想从家里拿个十几两银子，一把租下两个小铺面，等明年正月两家同时开张。”李根田和李明瑞对视一眼笑了，他不觉心里有些酸涩，儿子真的懂事了，如今算计这些头头是道，跟家里要银子也解释详细，生怕他担心。他对常宇道：“你当爹真是一毛不拔的小气鬼嘞，那点老本还不是攒给你们兄弟用的，留着他又不能生儿子，这生意一听就是好的，你只管去做。你哥要到明年才参加乡试嘞，用钱还早。”李常宇摸摸脸颊嬉笑道：“嘿嘿，我不是做了生意后感觉挣钱不容易嘛，所以也不想多拿，就拿五十两银子好了，这生意本钱小，只要开张了就有钱回来。”李根田听了欣慰的点头，他也是越来越有信心了。刚才李长宇跟他说的这盘生意，他一下子就感觉到了其中的关窍，那就是这些东西非得从青南村买。想到这一点，他也跟年轻玩似的充满了希望。等村学堂放了假，张怀便带了一批晒好的香肠，跟李长宇坐船往清辉县去了。清末被杨氏派了去送两个猪头给舅舅，顺便送他们上船。这是个大晴天，地上积雪开始融化，二里坯码头湿哒哒的。张怀和长宇将香肠和腊肉搬上船，随着船离岸越来越远，他们挥手跟岸上的清母道别。站着船头看着往后退去的码头，李长宇笑问张怀道：“你第一回坐船吗？头昏不？”张怀转头微笑道：“哼，还好，不觉得昏嘞。”两人便静默了。张怀看着两岸，入目是一片银色的世界，即便有高低起伏，也被同色调的白给淡化了，那田野便连绵不断起来，要是有树木传入视野，便在雪地里显得格外突兀。他正看着，耳边传来长宇的声音：“怀子，你跟菊花从小玩到大的，他一直这么聪明吗？”张怀顿了一下，没有转头，只是瞧着水面出神，好一会儿才答道：“他一直勤快乖巧的，也很聪明，不过从前很胆小，就不写，如今他胆子大了些，就越发显得聪明了。”李长宇又问道：“你和青木一直带他玩，他不是跟你妹妹一样了？”这回张怀没有回答，心里想到：“我不要她做妹妹，从前我是当她妹妹的，可是后来出了那件事，反而在心里添了响头。”李长宇半天没听见回答，悠悠地问道：“怀子，你喜欢菊花对吗？”张怀身子一僵，他注视着船尾拖出的长长水道，紧了紧身上的旧夹袄，慢慢地回过头看着李长宇的眼睛，认真地答道：“我喜欢他。”李长宇也以为他不会承认，又或者脸红不语，没料到他这样郑重其事的肯定回答，一时有些不知如何是好，心里却是莫名的有些失落起来。张怀仔细地瞧了瞧他的脸色，又加了一句：“我要娶她。”李长宇忽然问道：“那要是她不乐意嫁你嘞？你这个样子是非她不娶了，她不乐意嫁你咋办？”口气虽然有些气你，却是认真的。他也不知为何鬼使神差的就问出了这样的话。怀子是肯定不爱听这话的，他想。果然张怀身子再次僵硬起来，面色变得很难看，盯着李长宇久久的不说话。李长宇被他盯得很不自在，有些心虚的转过头去望向一边的水面，嘴里说道：“ 我不过是问问嘛，瞧你这个样子，难不成你肯定他很乐意嫁你？”张怀还是不语，定定地望着他。李长宇也觉得没意思起来，心想自己这是咋的了，让怀子不痛快，害得自己也没人说话了。他刚想解释两句或者安慰张怀一番，就见张怀转过头去轻轻地说道：“他要是不乐意，我自然是不能逼他的，只要他过得好，不嫁我也没啥。”那平静无波的声音让李长宇感到一种心碎神伤，他不敢再接话，一时两人都沉默起来。
张怀艰难地说出了那句话，只觉得心里空荡荡的。他用手捂着胸口，那儿有菊花帮他做的手套，刚才搬东西他怕磨坏了才脱下来收到怀里的。他不是没出息不敢争，他是想起了玉琴，要是菊花不喜欢他，不乐意嫁他，他绝不能跟玉琴当初那样死不撒手。除此之外，谁也甭想阻拦自己。再说他是个男娃子，还能因为此事不吃饭不睡觉，甚至去投壶不成？如果这样的话，怕是更被菊花瞧不起了。青木送走了张怀和李长宇后，先到福喜杂货店跟来喜说笑了一会儿，然后就背着两个猪头和几斤肉送往刘家堂。刘家堂就离下堂集不远，在东边。青木加快脚步，匆匆地赶往那数木房屋聚集的村落。积雪融化的道路有些泥泞，他左躲右闪的踩着那还没化干净的积雪走，忽的眼角瞥见前边过来一个身穿青色棉袄的少年，胳膊上挽着一只篮子，低着头，行色也是急匆匆的。青木见眼前就是一道沟，那少年闷头急走，就要跟自己相撞了，忙往旁边一让，从道路的边沿跨沟而过。谁料他想的倒好，凭那少年虽然没抬头，也是眼角的余光瞥见了一个人从对面过来，于是头也不抬，也往旁一让，让的方向又是跟青木是一边的，顿时两人撞了个正着。青木身量高大，却也被撞了个趔趄，差点一脚落空踩到沟里。他左手挥舞了两圈，到底是没保持住平衡，一屁股坐在了沟边的雪地里。幸好这边沿不大走人，雪还干净，要不然可是要坐一屁股水。对面的少年可没那么好运了，他被青木撞得一下子滑到了沟里，手里的篮子被碰翻，篮子里面居然是鸡蛋，滚落了大半的出来，黄的青的蛋液流了一大片。那少年痛得叫了一声哎呦，再一瞧满沟的蛋黄蛋青，顿时眼睛就红了。哎呦，我的鸡蛋哟。青木从雪地里爬起来，心到晦气，明明让过了他，偏又撞上了。他把背上的麻袋放到路边，上前去扶那少年，嘴里问道，没啥事儿吧？那少年十二三岁的样子，倒是眉清目秀的，忍不住眼泪就下来了，哭道，我的鸡蛋，还有我的腿。青木吓了一跳，急忙问道， 你腿咋了？少年抽噎着哭道，我的脚扭了筋嘞，站不起来，我的鸡蛋。青木真是头疼，听他一会儿腿一会儿脚的，又惦记着鸡蛋，心里也是火大，好好的也不看人走路，这不撞出事儿来？越是急越是耽误功夫，他气恼的弯腰搀扶少年，一边道，你试试看还能走不，先起来。哎呦，甭哭了，坐雪地里凉了更麻烦。少年在他的帮扶下挣扎地站起来，试了试，一只脚扭了无法着力，他死死地扯着青木的胳膊，单脚站在雪地里，另一只脚虚立着，对青木道，我的腿摔坏了，没法走了嘞，我的鸡蛋也摔没了，你说这事咋办？你走路就不能看着点吗？说着又哭起来。青木真是被他气乐了，哪个走路不看着的，你低着头闷声不吭地走，我老早就让到这边了，你还跟着也让到这边，撞上了怪谁？那少年哑口无言，望着那沟里翻倒的篮子，已经没几个鸡蛋是好的了，又哭道，我家攒了十几天的鸡蛋嘞。青木见天不早了，心里着急，打断他的话道，你能不能甭哭了，一个男娃子动不动就哭，像啥样子？你是哪个村的？我先送你回家。那少年一听回家就急了，我一个钱也没卖到。青木忍无可忍的大声道，那也不能怪我嘞，你走不走？不走我可要走了。少年听他要走，忙手上使劲儿，把他的袖子扯得紧紧的，说道，不成，你得送我回去，我脚没法走了嘞。他心想，先不跟你说，到了我家有爹娘和姐姐在，不怕你不赔鸡蛋。青木忍着气再次问道，你哪个村的？少年转动的眼珠子道，我是刘家堂的，就在前边。青木听了松了口气，心道，跟外婆一个村的就好，不用跑远路，到时候让外婆出面也好商量。他让少年松口，好下沟去捡了篮子和鸡蛋，
好歹还有些完整的。少年却紧张起来，死不松手，问道：你想干啥？把我一人扔在雪地里，上不着天下不着地的，你跑了我喊破喉咙也没用了。青木使劲一甩胳膊，把那少年甩开，绷着脸道：我要走你能拉得住吗？说完也不理他，自己沟里捡了篮子和鸡蛋，又抓了一把雪擦干净手，拎起自己的麻袋再回到少年的身边。他想弯腰背他，一眼瞧过去却呆住了，这小子身上沾满了蛋黄，咋背？那不是把自己身上的衣裳给弄脏了？这可是菊花帮他新做的嘞。少年的眼睛一直随着青木转，见他并没有丢弃自己逃走，松了口气，刚要开口说话，又见他盯着自己发愣，顺着他的目光低头一瞧，自个儿的左半边身子都是蛋清蛋黄，他也傻眼了。